冯小刚和范冰冰一起下线，李成武上微博不吭声，在担心什么？昨天是9月16号，范冰冰昨天过生日，几分钟的动态生日祝福劲爆了半个娱乐圈。往年这个时候，各路好友男友的祝福更是赚爆眼球，吸流量无数。那么今年呢？系统发出的生日祝福仅仅几分钟就被删除了，网友猜测是范冰冰本人删除，不想上热搜再次成为热点。也有人猜测是什么神秘工作人员删除的，因为他本人现在情况很麻烦，有可能正在被调查中，不方便接触互联网。无所不能的网友盯着李晨的上线时间，甚至截图证明李晨上线五次，也没留下任何动态，未发表任何言论。不得不感慨大数据的强大，李晨嘴巴苦哈哈。不得不感慨大数据时代的强大与先进，李晨默默在家不吭声，无所不能的网友也能知道你在干嘛。李晨此刻心理阴影面积一定很大很大。同时不像露脸的冯小刚也被江湖儿女剧组宣传电影带上了热搜，不是因为露脸，而是因为删写。此前影片的戛纳版本是141分钟，现在公映版本为136分钟，冯小刚扮演医生的五分钟戏份被全部删除，海报上冯小刚的名字也已经被去掉了。导演贾樟柯称自己的感受是一言难尽，五味杂陈。这张图真的很有故事，别人讨厌自己的男朋友，他却一脸幸福地看着对方，这要放在现实生活中立马吵翻脸。可是明星的世界我们凡人真的不懂。冯小刚真的很喜欢鲍冰冰。庆功宴这样躺在冰冰怀里。冯小刚很不把李晨放在眼里，可以说即便是庆功宴你也该注意下分寸，肆无忌惮这样躺在范冰冰腿上，李晨该怎么办？又把胳膊肘置在冰冰肩膀上，网友称冯小刚人品渣到极限，一个大男人你不是躺在别人女友的怀里，就是把胳膊置在别人肩膀上，你半身不遂了。该网友可能就是李晨本人没错了。此次冯小刚被删掉戏份，崔永元乐到鼻子冒泡，崔永元恨冯小刚到极限了。不知道冯小刚与崔永元有多大的深仇大恨，也不知道该如何评价李晨、范冰冰、冯小刚这三人。明星的情感世界我们凡人看不懂，普通人早翻脸分手了。现在范冰冰和冯小刚一起凉凉，一个是100多天不露面，另外一个是被删写，不知道结局如何，还是祝平安。